七天食堂走进长春乐园路烧烤一条街，文津带你品尝来自黑龙江鹤岗的美味小烧烤。一把牛肉能闯天下，我不信仅仅靠一把葱花。七天游记魅力江城，冰雪之旅火热进行中，松林弯弯雾凇岛上上演摄影 PK 赛，品正宗满族乌拉火锅。祖祖辈辈啊，这个火锅已经传承几百年了啊，已经就是十几代人了。更多精彩敬请关注今日最七天。你的消费我来指南，这里是正在直播的消费服务节目最七天。大家晚上好，我是贝达。大家晚上好，我是弯弯。天若有情天亦老，人间正道吃烧烤。那在东北呢，撸串啊是门艺术，一个人撸串呢撸的是心情，两个人撸串撸的是默契，三个人撸串撸的就是江湖啦。这有人说着吃这个东北烧烤啊，这个啤酒与烧烤间永远是夹着一盘花生和毛豆，说着说着眼前就有画面感了。是的，要说跟咱们这一天大大小小的烧烤店真是没少吃，总想着给观众朋友们推荐点有特色的烧烤店。有特色，哎，大哥，你吃过鹤岗的烧烤吗？就是黑龙江烧烤。说实话，我没吃过啊，但是在长春，黑龙江的烧烤它也不多呀，很难找呀。是啊，那最近呢，我们的美食小编啊，又找到了一家黑龙江烧烤，同为东北烧烤系，但是这鹤岗的烧烤啊，跟咱们平时见的还是小有差别的。那他们在烤串的时候会撒葱花，很讲究啊，感觉应该挺好吃。这个你猜对了啊！那这家串的好吃程度，我就用一个数字来说吧，一年卖出380万串的小牛肉，想不想尝一下？民以食为天，食以串为先。在东北美食当中呢，烧烤绝对是扛把子，确实啊，遍地都是。但是呢，你可别说，烧烤吃着都是一个味儿的，那可能是因为你没有吃过黑龙江鹤岗的烧烤。这家店就开在乐园路上，乐园路呢算是长春比较有名的烧烤一条街了。不得不说啊，这家鹤岗烧烤开在这儿还真是有点狂，到了就在这儿。来自距离长春700公里以外的鹤岗烧烤，到底凭什么在各式口味烧烤的包围下突围而出，称霸咱们大长春的烧烤界呢？我们这个烧烤店的总店是在黑龙江鹤岗，到现在开了有15年了，总店的老板也是干了10多年的烧烤。然后当他有能力的时候，他就想他为什么不开一家属于自己的烧烤店呢？今年呢，我们把这个168烧烤鹤岗烧烤开在了长春，就是想让咱们长春人也尝一尝属于黑龙江的烧烤，把这个味道留在长春。前面呢铺垫了那么多，但是这个来自鹤岗的烧烤到底是啥味儿的呢？跟咱们大长春的烧烤有什么不同呢？我也看一下他们家菜单啊，看一下发现这个品种其实都差不多，跟咱们平时吃的也没有什么不同啊。因为毕竟都是东北烧烤嘛，所以咱这个串品其实都是大同小异的，但是在烤的时候还是有一些不一样的。咱们长春的烧烤讲究的是原汁原味，鹤岗的烧烤呢，就拿咱家的小牛肉来说，在烤之前是要刷一下秘料的，然后再上烤炉给烤。这个秘料呢是咱们总店的老板根据他多年的烧烤经验给配出来的。等等，这撒的是葱花，烧烤还有撒葱花的？对，这也是鹤岗烧烤的一个特色。小牛肉在烤完之后需要撒上葱花，主要目的是让这个味道更丰富，葱花同时也是起到了解腻的作用。毫不夸张地说，在去年小牛肉在鹤岗当地的店卖出了380万串。一把牛肉能闯天下，我不信仅仅靠一把葱花。一家烧烤店的品质就是在食材上的用心，而小牛肉的美妙之处也恰恰体现在对用料的讲究。咱们的这个小牛肉呢，采用的是8至12个月的小牛犊身上的牛腿肉，因为只有这个大小的牛身上的这个部位，它的口感才是最好的。咱们的采购人员呢，一般都是早上4点多就去市场采购最新鲜的牛肉，绝对不会采用隔夜的冷冻的牛肉，因为那样会影响口感。一般都是上午到店，下午串串，晚上给客人上桌。
终于上来了啊，就想尝尝这个鹤岗烧烤到底是什么味儿的。其实呢，在长春，如果你想开一家烧烤店，如果你没有十几年的这样的一个好口碑，或者说你的烧烤师傅特别牛的话，恐怕还真的不行。因为长春人吧，对于吃串这个事儿特别挑剔，特别在行。所以我要尝尝这个鹤岗烧烤，就从这个特别牛的小牛肉开始。它上面呢会撒着一层这个生的葱花，其实我吃之前呢会抖一抖，但是那个葱花的香味其实会留在这个肉上。它这个小牛肉其实挺像咱们吃的那个三分熟，肉都是很细很薄的那种。它这个味道呢就不像我们平时吃那个三分熟只是那种单纯的辣，它这个是先刷了一层料，然后再你看放一些什么其他的佐料啊。其实咱们长春的烧烤特点就是原汁原味嘛，就是料很简单，但它这个可能加了一层这样料之后，它的味道会更丰富一些，跟我们传统意义上的那种三分熟感觉是非常不一样的。重要的是呢，他们家这个小牛肉还有一种吃法就是生吃。其实生吃吧我并不抵触，因为生吃的美食很多，但是你看它上面撒了大量的这个蒜末，我其实觉得这种结合能好吃吗？但是为了体验这种新的味道吧，还是要给大家试一试。不得不说啊，这个肉真的很嫩，而且其实牛肉生吃的我们平时就并不多，可能像这种海鲜生吃的比较多。它这个牛肉呢处理的没有什么异味，它可能会用料去腌制啊，就没有那个肉的肉腥味。现在啊这个味道上来了，因为这个蒜末很细小嘛，它这个辣是慢慢的渗透到你口腔里的，就你会感觉到真的很辣。而且就是你应该观察一下啊，其实这个蒜末里面有很多这个就小米辣吧，这个辣椒它把这个辣椒给弄碎了，所以你可想而知这个上来那个辣劲儿，我觉得喜欢吃辣的都觉得特别的过瘾。那当然了，其实生吃不管是牛肉还是什么，最重要的其实就是肉的品质，它对肉的品质的考验是非常严格的。总体我觉得这个肉还是很新鲜的。鹤岗烧烤和长春烧烤的不同除了体现在小串上，黑龙江烧烤也是自成一派，但黑龙江省内不同地区的烧烤也各有绝活。这就像咱们吉林省，你看九台烧烤，最招牌的是温面，对，伊通呢烤鸽子，农安呢就是烤石蛋等等。那要说刚才的这个鹤岗烧烤，它独特就是在于这一把葱花嘛。那下面这家佳木斯烧烤呢，镇店也有三宝，叫圆葱涮面饼夹串。而且老板说了，是不是地道的黑龙江佳木斯人，从切圆葱的手法上就能看得出来。说到吃烧烤，这东北烧烤绝对是自成一派的，而这细数下来，东三省的烧烤又是各有风味的。比如说辽宁的有烤海鲜，黑龙江的就是种类多样，而我们吉林的要数这酱油鸡儿三分熟特别的好吃。不过我今天要去的这家和我刚刚说的都不太一样，是什么呢？这是一家主打佳木斯特色烧烤的新店。佳木斯烧烤有什么不一样呢？看新闻吃过就知道了。进来不一会儿，桌上就上满了各色小串。我点的串已经都上桌了，虽然我现在还没看出来他们家有什么不一样的地方，不过闻着还挺香的。
我都饿了，先吃吧。等一下，吃佳木斯烧烤，在开吃之前一定要先切点毛葱。毛葱可是佳木斯烧烤的标配之一了，据说看切毛葱的方法就能一眼看出来是不是当地人。这不，老板已经用标配小刀兴致勃勃地演示起来了，先削头去尾，再从中间葱肚部分划开一刀，更加便于扒洋葱，动作一气呵成。看来东北烧烤不仅有扒蒜老妹儿，扒葱小哥也是可以有的。其实这个毛葱啊，我在家经常吃，它的味道呢是有一点点冲的，所以特别的下饭。但是啊，我吃烧烤的时候还从来没有搭配过毛葱，不知道这是一种什么样的感受啊。搭配上这个肉，确实有点重口味，不过特别的刺激。跟长春人吃烧烤配大蒜一样，吃佳木斯烧烤一定要配毛葱才算正宗。没错了，佳木斯烧烤也许名气不算大，但自成一派，吃起来讲究还是蛮多的。不过我们的招牌还没有登场哦。此时饥肠辘辘的摄像老师独自走在厨房一探究竟，却看到了，这肉夹馍吗？不是，这是我们佳木斯特色饼夹串。据说这饼夹串可是佳木斯人吃烧烤必点的主食。这个我刚才乍一看以为上了个大馒头，哇，闻着特别的香啊。饼烤过的时候就是跟烤馒头有一点点像，但是重点是它里面夹了肉，夹了烧烤的串儿，那种就是吃起来会更加的香，而且对于有一点点饥饿感的人来说，这一口下去太满足了。饼皮真的是又脆又香啊，跟咱们一般吃的别的饼好像不太一样。这是我们从佳木斯运过来的空心发面饼，专门做饼夹串的。这发面饼还不哪儿都有，没必要空运吧。这是不一样的，我们的饼发的比较好，气孔特别多，夹上七分熟的肉串，烤制一定要文火慢烤，这样肉香才能烤到气孔里去，而且这时候饼皮也酥，吃起来味道口感会不一样。这么讲究啊，所以说这个饼夹串在别的烧烤店还真的是没吃到过。除了小串配毛葱和饼夹肉之外，佳木斯烧烤还有一个别的地方吃不到的特色。这是给我上了个涮肚锅吗？长春好多烧烤都有这个，这算什么特色？别急呀，新闻重头戏还在后面呢，肚锅煮开吃的差不多了，就要开始涮面了。涮面的吃法一定要用筷子在锅里上下搅动，这样呢才能算是涮面，因为我们采用的是细冷面，一直煮的话它会化掉。这面虽然只涮了很短的时间，但是已经入味了，而且刚才老板说这面也一定要配着这个毛葱蘸酱吃才正宗。老板透露肚锅的底料是独家秘制，据说在佳木斯吃烧烤必点肚锅，而每一家肚锅味道是各有千秋，其中底料的配方可以说是烧烤店的立足之本了，可见这肚锅涮面在他们心中的地位相当不错的，因为我们家三口是总来吃的。我觉得涮面挺好吃的，串的味道还不错，挺入味的。以前去佳木斯吃过涮面，口味非常好。以前吃涮面都是小店，这应该是佳木斯人小时候最美好的回忆吧。东北的烧烤，广东的烧鹅，哎，虽然一字之差啊，口味呢可是大不相同的。我自己就是比较喜欢吃粤菜的，那广东菜呢，最出名的就是鹅了。那这么说，下面这家店绝对让你欲罢不能，无论从品相还是味道都很诱人，而且很多食客都是奔着这道菜来的，叫玻璃脆皮烧鹅。听名字就能想象得到这家烧鹅的特色就是皮脆嘛，可到底这烧鹅的皮脆到什么程度呢？还得问问柏杨。
比较脆，会比别的皮要更脆一些。他家烧鹅的皮特别的脆，完了吃起来特别香。我觉得他们家烧鹅很好吃，皮很脆。烧鹅很好吃。咱家呢，现在每天大概卖10只左右烧鹅。这个烧鹅应该来说在长春比较比较特色的，叫玻璃脆皮烧鹅。为什么叫玻璃脆皮呢？看起来很闪光，很光滑，很脆皮，啊，入口就化，那个感觉，所以叫玻璃脆鹅。玻璃脆皮烧鹅，听这名字就能想象到这家烧鹅的特色，那就是皮脆。可到底这烧鹅的皮脆到什么程度呢？大家都说啊，这家的广式烧鹅以皮脆著称。我刚才尝了一口，确实这个皮比我之前吃过的要脆那么一点点。而且我知道，如果要是做好这一道烧鹅的话，它是需要很多道工序的，不是在炉子里烤一烤就可以。这个鹅是广东清远，黑棕鹅，在广东一个做烧鹅全部用这个鹅，这个是鹅中的极品，它的肉质和皮脂肪啊那个味道是不一样的，所以我们就选用这个清远黑棕鹅。制作这个烧鹅呢，我们经过很多工序的，我们每天又晚上经过腌制，刷那个我们秘制的那个皮水，然后陪那个皮经过5道的工序，然后用风扇吹干晾干，每一天早上我们就烧，当天就卖完，每天保持新鲜，食材的新鲜和那个皮脆肉滑多汁这个特色。所以说呢，这道看似普通的广式烧鹅其实它并不简单。就一说到这个脆皮啊，大家都会想到烤鸭的那个皮，就是入口即化。但是它这个烧鹅的皮和烤鸭的那个稍微有一点点不同的是，它会稍微有一些硬度，而且再配合它里边肉的这个香料的感觉，然后再蘸一点点这个酸甜适中的酱汁，我觉得就是确实很好吃。所以说这个烧鹅我感觉是有毒的，因为它会给你一种很上瘾的感觉。特别好吃，虾饺，虾仁特别脆，这个皮晶莹剔透的，完了里头虾仁隐隐约可见，非常香。刚才有很多的食客跟我推荐他家的虾饺，味道特别好，味道好不好我现在还不知道，因为我还没吃到呢。但是说它不一般，那可是真的，因为我身边这位黄师傅，黄师傅您师出何门呢？我是一直在广州那个陶陶居里面上班，也干了有7-8年吧。陶陶居可以说是广州的百年老店了，是吧？算是一个老品牌吧。那您对这个茶点方面肯定是特别的了解，您说一说在这儿出品的这些经过你手的茶点有什么不同之处呢？这一边呢，我们过来这边呢，按我们正宗广东的做法过来这边也做了，我们也稍微做了一些微调。比如说就是这虾饺，我看到了就是料很足啊。对的，是的，是的。咱们这个虾饺啊，我知道跟咱普通的包饺子不一样，你能来教我一下怎么包吗？这个好的。这个呢是我提前预做的一些虾饺皮啊。这是虾饺皮，你试一下。它是用什么做的？这个皮呢一般是我们是拿淀粉加其他的食材，然后拿开水烫熟的。是烫熟的。对对对。一般我们茶点，广东茶点那一块呢，对这个饺子的要求也是比较高的，它必须的要求是皮薄馅多。皮薄馅多，那你馅多的话它不会包不住吗？这个不会。那我试一下吧。你试一下。可以对折。不粘死。然后这样。如果说自家出品，除了玻璃脆皮烧鹅外，还有这道用自酿清酒腌制的鹅肝。但我以为这个鹅肝就是，是入口即化的感觉，但是它不是，它稍微有一点点硬度，而且还有一股淡淡的清酒香，就让我觉得一口不够吃。
看柏杨品尝了这么多美食，想必在电视机前的您也一定垂涎欲滴了吧。那么如果你也是粤菜的爱好者，那就赶快拿起手机关注我们的微信公众号，领取广粤阁7.8折的超值折扣吧。哎，大哥，你发现没有，这个天气一冷吧，思绪呢就容易乱飞，偶尔会容易有一个小伤感之类的啊。最近看到一句话说，生活很苦，但你要甜，瞬间觉得自己被灌了一碗鸡汤。也有办法嘛，说这个吃甜食可以让人心情变好一点嘛。有这么句话说嘛，一骑红尘妃子笑，无人知是荔枝来。你看妃子吃了这个甜的东西都开心。对，今天艾布利斯的曹大厨教咱们做的这道甜品主料就是荔枝。其实咱们东北人的口味都比较重啊，像一般咱们出去吃饭呢啊，都是喜欢吃一些偏浓香的菜啊，相对来说甜菜就会少了一些啊。其实今天做的这道菜贵妃荔枝球不太应季，6月份左右新鲜的荔枝下来了，咱们可以用新鲜的荔枝来做。今天我们用的呢是荔枝罐头啊，有一个好处就是不用去皮去核啊，你反复的练几次，等来年荔枝下来的时候你就会做了。这道菜这么难吗？逗你呢，其实挺简单的。首先咱们今天选用的是荔枝罐头啊，需要咱们将荔枝简单的蘸下水。下一步啊，这个豆芽馅儿简单的搅一个小搅，这样咱们在下次就往里挤馅儿的时候也是特别的简单。然后咱们然后咱们蘸好之后就开始炸了。我说它的油温不需要太高，4到5成左右它的油温就可以了。只要外面炸到颜色金黄色，不需要炸得太久。只要感觉用筷子一夹，感觉它挺硬了，已经可以了。这道菜的口感非常的丰富，吃到外面的时候它特别的脆香，皮特别的脆香。吃到荔枝的时候清香多汁，而且在热的时候吃它的豆沙馅儿特别的香甜，非常棒。你的消费我来指南，这里是正在直播的消费服务节目《最西天》。昨天遇见冰雪江城的节目当中呢，弯弯和宗林来到了美丽的雾凇岛，很遗憾并没有看到雾凇奇景。所以今天的节目啊，我们就要开始比赛了。那只有赢的人才能吃到这个乌拉街正宗的满族火锅。那怎么才能赢呢？是得拍一个最美的雾凇照片。那这么看来你是赢了哈。对呀、那我等一下啊，我不能在这剧透了，咱们还是一起看节目吧。宗林和弯弯与李老师一家共度晚餐后，再次踏上了雾凇岛。哎，弯弯和宗林去哪儿了？五阿哥，五阿哥，你有没有觉得此时此刻的雾凇岛比白天更美丽？小燕子，这个你算是说对了。对啊，
如果大家能看的话，可以发现晚上的雾凇岛呢仍旧是灯火通明，而且在我们的身后现在有一个盛大的篝火晚会。欢庆一般是在晚宴之后，身着民族服饰的人们围聚在篝火旁载歌载舞。这一下白天没玩够的宗林和弯弯可以尽兴了。别说他俩跳的还有模有样的，但满族秧歌里男生和女生的舞步是有所区别的。有个步是不是对的啊？左脚啊，左脚。弯弯这边是格格步，那宗林学的当然就是阿格步啦。篝火给夜晚寂静的雾凇岛带来欢笑，也让白天银装素裹的雾凇岛添加了更多的色彩。让我们在火光的照耀下，让我们从身上暖到心里，直到起床了，今早有雾凇。起床了啊，今早有雾凇啊。由于雾凇的出现难以提前预知，许多慕名而来的游客更是摸不着头脑，错过了最佳的观赏时间。所以贴心的李夫人会在清晨提前敲门告知。哎呀，终于照相去了，我今天得赢过宗林了。寒风瞬间把刚出门的二人打了回来。啊，冻死我了！-22度，幸好我来之前买了好多暖垫，终于派上用场。好在弯弯提前有所准备。如果在拍摄的时候，你要是觉得冻手的话，拿，还有这种暖手包，就拍一拍，然后你拿一个这种。在手里暖一暖就好，还不忘给小伙伴们送上温暖。拿一个，我拿两个吧，就送给你。帽子、手套、厚厚的衣服，再加上暖贴，全副武装完毕。哎呀，我瞬间觉得我暖和了不少啊。在此也要提醒屏幕前的小伙伴们，拍摄雾凇要提前带好装备哟。全军出击，准备作战。敌军还有5秒到达战场，请做好准备。准备团战。而另一边，经验丰富、武装到牙齿的李老师也带着心爱的老伙计跟我们一同出发了。驶入清晨的雾凇岛，视线逐渐朦胧，小岛被雾气笼罩，显得分外妖娆。大雾说明有雾凇，但是不知道雾凇呈现的效果如何。今天的雾凇啊，照我们这个按照要求，就稍差点，是2星级到3星级的，不是最好的。几星满？几星是满的？5星是满的。哦，虽然幸运的等来雾凇，但这效果却只有最好时候的一半。手指的方向啊，其实看这个雾气飞的方向，我们就能知道了吧。为了在不那么好的条件下拍出最美雾凇，二人跟着李老师一路走一路找，眼看就成了人形雾凇。不过别看天冷，游客可一点都不少。觉得我们自己这次来，野夫不浅，艺术情怀，对，文化世界，对，仙境，还怕那个看不到这个雾凇呢。结果今天来了以后，我们太有幸了，不是天天都有，对，不是天。而此时的宗林和弯弯已经分别开启了作战模式。我的策略呢，就是一招制敌，我只拍一张，我得时刻打开手机取景。弯弯已经走远了，不能让他听见。我呢，刚才已经和李老师这个偷偷习得精髓，就得是走一个地方拍一张照。
想想鲁班旗号。鲁班大师，智商250。别上我镜头前面啊！再来一张。举证，把香香老师都带上了，我必胜。相比于弯弯的专注认真，宗林随意取景，连摄像老师都看不下去了。对，你这么拍真输了。我拍不好看吗？拍的真是输了，真是输了。对于小伙伴的质疑，宗林也有自己的解释。雾凇脑就你随手一拍的照片都可以说是一个美景，它不像你去其他的景区，或者说你到其他地方出去玩，然后还要拿这种长枪短炮然后去寻找。没有，来到这儿你有一双发现美的眼睛，你会发现雾凇脑简直太漂亮。好吧，你说的也不是没有道理，但是从专业摄影师的角度来看，从构图上讲，缺这个主体陪体，缺这个前景中景远景，只是拍了一个这一朵雾凇。这样中肯的评价来自李老师的小伙伴们，他们可都是拍摄雾凇多年的摄影发烧友。得知宗林和弯弯在比赛，也特意来帮忙点评一番。这张照片如果和上一场照片比，如果评选的话，是100分，这个已经很丰富了啊。这个还是非常这个完整的一张片子，对游刃老师的真传的。这样的评价对于初学者来说可是相当大的肯定。最后到底是哪个作品更能俘获裁判们的芳心呢？投第一张的举手。两位老师，第二张照片的请举手。五位老师，好，那我们第二张照片胜出了。答案揭晓。我呢，非常感谢两位老师给我的鼓励票。所以弯弯获得了拍摄最美雾凇 PK 赛的获胜一方了。谢谢老师刚才对我的赞美。雾凇岛，一个充满神秘色彩的小岛，获胜的最美照片远岛的拍摄虽然不舍，却不得不跟李老师一家道别。年糕锅甜不甜？甜。胜负已分，接下来就好好的饱餐一顿吧。哎呀，终于可以吃上饭了，太好了！对啊，马上要结束这一站的吉林之行了哈。但是一定要来的是这条乌拉街，因为乌拉街上有很多的满足火，对满足文化，最主要的是我要吃满足火锅，我要吃一顿正宗的满足火锅。我知道的这家，他们家是有300多年的历史，而且呢，他还是第12代的传人，这里面的老板。那我觉得味道得老好了吧，咱就快吃吧。哎，等一下啊。这个刚才那一环节不是我赢了吗？哪个环节啊？就是咱们照照片的那个，那一环节我赢了。然后导演说让我定规则，这个奖惩制度。那有什么好定的？就怎么的呀？我请大家吃饭呢，但是我没有说请你呀，你不是输了吗？我走了。吃啥呀？哎呦我天哪！
善良多了。火锅汤虽然好，泡饭还是没法跟一桌火锅大餐相比的，赶快过来吧。你好，我问一下，这个种类这么多怎么下呀？啊，这个火锅是我们给你们下的。哦，这个火锅是有下料是有先后顺序的，要山珍海味飞禽走兽按这个方法下的。其中称为走兽的笨猪肉最有讲究。其实我吃到嘴里，我觉得能吃到那种肥肉的香味，但真吃不到它那种油油的感觉。对，五花三层的猪肉事先经过繁复的工序处理，使肥肉部分香而不腻。秘方来自于富察氏家族的祖上，专门给康熙皇帝搜罗天下美食的达生乌拉总管。以前他是专门招待这个皇亲国戚、戍边大臣的，祖祖辈辈啊，这个火锅已经传承几百年了啊，已经就是十几代人了。南有江宁织造，北有达生乌拉。冬季来到吉林市，有一观一品之说。一观即欣赏天下奇观雾凇美景，品就是品尝传统的乌拉满族火锅了。你的消费我来指南，这里是正在直播的消费服务节目《最七天》，每天17:50打开电视看这里，了解一下跟你有关、你必须关注的生活资讯。挨冷受冻小半月，寒潮的脚步却不停歇，不来顿火锅补一补好像有点对不起这寒冬腊月。可是小伙伴们昨天刚盘点了一路走高的蔬菜价格，香菜、菠菜、油麦菜尽量就别往锅里下了。今天还得劝劝您，要是家里不趁矿，羊肉也尽量少吃两口。为啥？因为眼下羊肉价格加足了马力往上冲，屡创新高啊。去年这个时候差不多一斤20多，上个月涨到36，这个月已经逼近40块钱了，据说创下了5年来的新高。那羊肉为什么涨得这么快呢？首先，秋冬季节本来就是羊肉的供应旺季。其次，由于羊肉养殖周期比较长，再加上饲料运输等成本上升较快，一些养殖户放弃了养羊，这就导致供不应求。商务部预测，随着元旦春节临近，羊肉作为年货之一，随着销量的增加，价格可能会继续上涨。所以爱吃羊肉的小伙伴们不妨提前储备一些吧。接连听到肉菜涨价的消息，是不是有点影响心情了呢？那么下边这个消息肯定能让你感到安慰一点，油价又要下调了。本轮国内成品油计价周期已进入尾声，调价窗口就在14号24时开启，下调幅度又进一步拉大。当前油价预计下调约125元每吨，折成公升价，汽柴油约下调0.1元每升。如果此次下调落实的话，到那时我们再加满一箱50升的油，可以省下一顿早餐钱了。此处我们车主们应该掌声响起来呀！转眼间2018年就要和我们告别了。在这一年，长春市的各种大工程还真不少。东大桥进行了翻建，南四环下穿临河街隧道实现了通车，著名的仙台大街断头桥也终于续建成功，连每天都堵车的生态广场也完成了互通立交的前期工程。那么2019年长春市还有哪些与我们息息相关的工程要再启动呢？吉林大路快速路工程的东胜大街至长吉互通立交桥段进入了实质性的施工阶段，预计将于2019年投入使用。长春轨道交通3号线东延线2019年8月30号完成全部土建部分施工，2020年实现通车运营。轨道交通2号线西延线继续施工，计划2021年9月30号试运行通车。还有九台到双阳也要通高速了，预计2021年竣工。最近天气寒冷，感冒的患者增加，不过治病也不能过度用药。近日国家药监局发布关于修订盐酸溴乙辛注射剂说明书的公告，根据药物临床不良反应评估结果，为进一步保证公众用药安全，决定对盐酸溴乙辛注射剂，包括注射用盐酸溴乙辛、盐酸溴乙辛注射液、盐酸溴乙辛葡萄糖注射液说明书增加警示语，并对说明书中各项进行修订。其中在儿童用药项目中明确指出，儿童慎用，尤其不推荐婴幼儿使用。孕妇及哺乳期妇女用药项修订为，对于怀孕妇女或可能怀孕妇女，只有当获益被判定超过风险时才可以给药。而在老年用药项目中，要求注意减少用量。此外，在不良反应项中新增了皮肤、消化系统及神经系统等不良反应。盐酸溴乙辛是常用的祛痰药，不过大家也不用担心，此次修订说明书并不代表药品安全性堪忧，而是及时控制药品的安全风险，尽可能降低大众不良反应的发生，监管更加大力，我们的用药环境才更加安全。好的，下面再来看看网友们都说了些什么。先看第一条，秀儿说天天吃米饭、都吃腻了，有啥好吃的面条吗？好吃的面条换个主食太多了啊。那就推荐一家兰州拉面馆子吧。好啊，所以兰州拉面馆子很多，各个区甚至各小区楼下都有那么一家兰州拉面。但是为什么要推荐这家叫做阿丹牛肉面的店呢？为什么？因为这个
是地地道道的兰州人做的，而且在长春已经做了10多年了，是个老馆子了，值得推荐。在亚太大街的1085号，距离新天地购物公园仅有300米，很好找。好，我们来看下一条。六子这位粉丝说，我住在汽车厂，这边有什么神殿吗？感觉太普通了，不太想走远。我觉得神殿都在汽车厂。汽车厂区出神殿吗？对啊，比如说5964方菜馆。这个我吃过，这是独有的味道，只有在汽车厂有。对，招牌的是这个汽锅鸡，汽锅鸡，然后功夫鱼，功夫鱼都很有代表性。咱们在汽车开发区锦城大街与飞跃路交汇西行100米。好，我们来看下一个。阿然说，年末公司好多聚会，有没有适合同事聚餐的地方？环境要好。我觉得我最近好像推荐了很多这种大馆子，刚才一个广悦阁我觉得不错。对，而且他的这个要求也很明确嘛，环境好。环境好的话，比如说我们之前推荐的如意华宴啊，这家店鲁菜，但是东北菜也有，环境是没得说啊，非常好。而且呢，在长春能吃到鲁菜也占有特色的这样的馆子也不多啊。那么这家店是值得推荐的，在哪儿呢？在浦东路与深圳街交汇西行50米。那么如果你还有更多的需求的话，可以扫描我们屏幕下方这个二维码，在我们每篇推文的下面啊，都会有烧烤类别呀，还有这个各个方面的推荐，你可以按照这个